迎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，我是主持人罗特。讲到 AR 游戏，大家第一个想到会是 Pokémon Go。现在有许多经典游戏 IP 纷纷加入 AR 手游的市场喽。像之前介绍了《哈利波特》当个创世神，现在就连《勇者斗恶龙》都要加入喽。以后玩家们相遇会什么样的情形呢？《勇者斗恶龙 Work》是由白猫 Project 开发商全新制作，搭载 GPS 定位系统，并采用 Google Maps Platform 平台，将现实世界地图与玩家熟悉的《勇者斗恶龙》游戏世界观结合推出的 AR 手游。玩家将在游戏中扮演可爱的史莱姆，在各地冒险，听取村民烦恼来帮助他们，或是与关卡上的敌人战斗。本作登场的怪物都是《勇者斗恶龙》系列鼎鼎有名的大明星，像是宝箱怪、金属史莱姆等等，玩家一定都不陌生。游戏将收录各式各样现实世界中具代表性的建筑，像是这次官方发表会用作范例的东京塔等等。这些地标也会有限定任务等待玩家前来领取，玩家也可以在地图上设定自己的自宅场所，同时自定各种家具进行装潢。当然也可以去别人房子参观，并捡拾别人家里掉落的道具作为己用。当玩家回家后，还会有特殊的外出奖励，一旦奖励点数额满，还可以提升自己的冒险等级哦。官方宣布6月11日起将在日本关东地区举办封测体验会，将招募双平台用户各10000名抢先体验。游戏预计今年内于日本地区正式推出，台湾玩家可能得再等等喽。